退烧后咳嗽反而更厉害，是病情好转还是肺炎前兆？先说结论，退烧后咳嗽加重不一定是肺炎，但出现这4种症状必须立即就医。第一种情况是咳嗽越来越深，痰液从白变黄，甚至带血丝，伴随呼吸急促或胸痛。第二种情况是体温反复升高，退烧药效果维持不到4小时。第三种情况是孩子出现鼻翼煽动、锁骨窝凹陷等呼吸困难表现。第4种情况是精神萎靡或异常烦躁，特别是婴幼儿出现拒奶、频繁吐奶。其实咳嗽加重主要有3大原因：第一是气道炎症未消退，免疫细胞正在清理战场，这种咳嗽会逐渐减轻，通常持续1到2周。第二是气道黏膜损伤导致的高反应性，遇到冷空气或灰尘就容易咳嗽，这种情况需要保持室内湿度在50%至60%。第三是继发细菌感染或支原体感染，这时咳嗽会伴随黄绿脓痰，需要做痰培养确诊。家庭护理记住3个关键：首先，正确拍背排痰，五指并拢呈空心掌，从下往上拍后背两侧，每天3次，每次5分钟。其次，避免3种错误做法：强行止咳会阻碍排痰，过度保暖反而影响散热，擅自用抗生素可能加重耐药性。最后，掌握就医时机，如果咳嗽超7天不见好转，或出现每分钟呼吸超40次、30次、20次，必须立即做胸部 CT 检查。特殊人群要特别注意，哮喘患儿咳嗽加重可能是急性发作前兆，需要立即使用应急吸入剂。3个月内婴儿出现咳嗽伴吐泡泡，即使不发烧，也要排查肺炎。过敏体质儿童建议查肺功能，排除咳嗽变异性哮喘。